大家好，我们现在去维吉尼亚的诺福克市，这个城市所在地是美国海军的重要基地。作为军迷的老公，他肯定要来看一看。下面请他具体介绍一下。这个城市呢有好几个跟军事有关的景点。那第一个呢是 Nauticus 海事科学馆、麦克阿瑟纪念馆、威斯康森战列舰，还有呢军港游览出发的地方。这4个景点呢都挨在一起，所以呢我就把车呢停在了海事科学馆的对面，也就是过条街就到了。你看这个呢就是游轮出发的地方。小游轮呢就2层，底下呢是密封的，那么上面呢是 open 的。你可以看这个图的话呢，小游轮呢从市中心往城外走，那么最远的地方呢就是到了军港的所在地，也就是最远呢看到了航空母舰以后就掉头回来了，来回呢大概要2个小时。我们顺利的上船了。这些旅游都是你安排的，这个小游轮要钱吗？门票呢是29美元一个人。假如呢是到这个港口来乘大游轮去其他地方的话呢，实际上进港出港的时候都会路过军港，那就免费就看了，就不用再专门再花29美元来乘小游船去游军港。那诺福克军港为什么这么有名呢？诺福克老早就是海港，因为它是一个深水的天然良港。美国内战的时候，第一次铁甲舰的战斗就发生在这儿，就实际上呢，坐小游轮会路过那个地方。那现在呢，美国海军呢是在这儿设立了一处军港，那这个军港呢是世界上最大的军港，总共呢是有14座码头、11座机库，总共可以容纳75艘船舶、134架飞机。当然了，这个飞机肯定是有这个基地为什么这么大呢？因为它呢是4个航空母舰打击群的母港，这个里面包含了6艘航空母舰。现在美国呢总共就11艘航母，那就是说11艘里面多一半，6艘都是在这儿作为母港来停留。这两边都是什么建筑呀？美国很多城市呢都是在水边，也就是说呢是在河的这个岸边建的，这样比较方便。那有河的这些城市，一般来说呢它都会有水上游览项目，这我们现在看到的就跟一般城市是一样的，那么就是说都是一些民用的设施、民用的建筑。船呢掉了个头，正好呢我们把挪威的这艘游轮呢正脸又看了一下，花花绿绿的，还挺好看的。那么我马上可以看呢，左舷呢就已经是一个比较正式的军港的所在地方。那这3艘呢是运输舰，听船上的解说员说呢，这个运输舰呢是由民船改造来的。原来的船呢是来运小汽车的，就从你比如欧洲出口到美国，美国出口到欧洲，那它要有轮船来运输。那这个船原来是运车的，那现在改造成军舰了，当然当货运用的了。远处可以看到是几艘登陆舰，最近的这个就是一个比较老式的登陆舰，它的尾部是可以张开的，然后坦克其他的装备就可以直接开到岸上。现在可以看到呢，盖着帆布的这是107，另外一艘旁边呢跟它是一样的，但是标号呢是72。这2艘呢都是伯克级的驱逐舰。那72呢叫马汉号驱逐舰，是美国海军伯克级的驱逐舰的第22艘。这呢是装有著名的雨斯顿系统的先进驱逐舰之一，防空能力非常的优秀，因为它呢是航母战斗群里面最重要的防空的力量。现在我们路过的是民用码头区。我
们左前方看到的是61号军舰，这又是一艘伯克级的驱逐舰。伯克级驱逐舰总共造了60多艘，光这个基地就部署了16艘。Now the next pier ahead of us to our right is Pier 3. You won't see any ships at Pier 3 because that is a fairly new Virginia-class fast attack sub. Right behind her, midway. 我们现在看到正前方呢是核潜艇，因为核潜艇呢大部分呢都是在水下，露在水面上面就一点点，总共能看到4到5艘吧。右边第一艘呢是维吉尼亚级，是相对来讲比较新一些的核攻击型潜艇。它后面呢另外一艘呢是洛杉矶级的核潜艇。那艘的话呢更加有名，因为是冷战的时候建的，总共建了62艘。我们现在看到的是巡洋舰68号。我们现在看到呢叫两栖攻击舰，5号舰呢是黄蜂级的两栖攻击舰，它呢有4万多的排水量，因为呢它有全通的甲板，实际上相当于航母，在别的国家肯定叫航母，比如法国的戴高乐核动力航母也就是4万多吨。两栖攻击舰甲板上面可以起降短程起降的飞机，也可以起降呢 F-35隐形飞机，或者是直升机，或者呢这个预警机。这么一艘军舰就可以把美国海军陆战队的一个远征部队全运上去，几乎了，就是说应该说是80%的就可以装在一个军舰上面，大概是1800个士兵。这一集就播到这里，下一集接着看航空母舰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欢迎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再见。